我们九班曾经是一个任人嘲笑的垃圾班，是你让我们看到希望。这次夺取冠军，其实大半不是为了自己，而是为了您啊。包级九班的每个人都是天才，他们不会失败，不会放弃。就算你用出这般下三滥的手段，他们一定还是会走到最后，稳定第一。叶云玉、小捕鱼，你们还有什么阴毒的手段，尽管使出来。我慕云站在这里，告诉你们，到底谁是天才，谁是废物。九班问鼎，九班问鼎，师尊无敌，师尊无敌，师尊无敌。慕云，你的伤好了吗？多谢夏导师关心，就算没好，打你也是够。哼，青玉流金术。没想到他竟然练成了我们萧家不传之武技。这个萧不语倒是藏得很深。萧不语，你多大还玩石头？得到诛天土内的天雷神体诀后，都没有好好的拿出来战一战，这一次快要试试看这武技的威力。上！雷电，竟然是雷电！雷电是自然之中最霸道的力量，鲜有人能够修炼雷电属性的武技。怎么样，现在看到是不是傻眼了？我不信你能够将天地雷电吸收到自己体内，除非你到雷音馆内，那里别说是你，就是通神境武者进去，也只有被劈得陨落的份儿。哼，废话真多。萧不语，你今日对我学生做的事，我是不会让你只是输了这么简单。找死！哼，你的绝技在我面前不堪一击。是无上名身之中的空心灵印。风，萧不语为什么不反抗啊？风心灵印封的是敌人的心，让对手陷入麻痹的幻境中。你穆导师此举是替你报仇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呢。你不是要使下三滥的手段？我告诉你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你就是一个跳梁小丑。萧导师一直未出手，一定是有后招。救命！救命啊！罗副院长，这怂货吓得晕过去了。九班，慕云导师胜。